长王大军已经攻入城，你们还不投降？我此时有令，捉拿豫章王妃，格杀勿论。弟兄们，誓死保护王妃。还愣着干什么？给我杀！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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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谋反，以下犯上。穆廉虽为其外职，也绝不苟且潘凤。身为大成将士，已受为朝廷为己任，不做叛贼。 将军，大义灭亲，忠勇可嘉。将士们，待豫章王平定徽州之乱，必会禀报朝廷，褒奖你们每一位的评判之功劳。但若你们当中还有人执意愿做叛军，与大成为敌，那就是自掘坟墓。 死路一条！平定叛军，效忠大成。王妃，诸位辛苦了，相救之恩。 王妃不必眼线，事不宜迟，我们必须守住徽州，阻止简宁王叛军入城。王妃说的对，徽州是通往京城的咽喉，更是叛军夺取京城的重要筹码。是，穆将军，徽州上下你最为熟悉，有何高见吗？徽州城东面临水，只有三个城门，北城的守将是我的身交，我们的兵力拿下西北两个城门没问题，唯独南门驻守兵马万余人。 守将又是吴谦的亲信，只怕不易得手。王妃，末将以为捉拿吴谦，取得兵符，这样南门的守军可以归降。宋将军，速去捉拿吴谦，取得兵符。是。千万不要伤到吴夫人和他女儿，他对我有恩。末将谨记。 末将跪谢王妃。
陛下，太子殿下和三皇子殿下来看你了。儿臣拜见父皇。 二位殿下，陛下龙体欠安，你们还是请回吧。大哥，大哥，此坛有一事，恳请大哥恩准。三弟，请讲。 紫檀想带兵前往徽州救出阿武，你要去救阿武？是。三弟啊，带兵打仗可不是闹着玩的。你从来就没带过兵，阿武现在正在危难之中，不能把你又搭进去。我不同意，你放心，我这就去找舅舅商量。 早点派兵去救阿武。大哥，大哥，大哥，徽州我去过一次。据我所知，那个武谦他前面造反，是因为上次阿武被劫，他怕丞相怪罪下来，所以乱了分寸。他虽然劫持了阿武，可我是一个皇子，他不敢对我怎样的。只要我带兵前去给他一个允诺，我相信此事一定能够得到化解。可如果朝廷派了其他的武将去，我怕激怒了叛军，反而不妥。 这个，大哥，大哥，上次打你是我鲁莽，你尽可以罚我。可这次阿武有难，我只能求你了。若再不出兵，真的来不及了，大哥。我知道，阿武，我们三个从小一起长大，你以为我就不着急去救他吗？只是，舅舅现在已经都安排好了。 我都得听他的，我什么都不能说。若朝廷不出兵，我就自己去。紫檀，紫檀，一会儿你们这一队出去往那儿走，你们这一队往那边走，记住。 散布豫章王攻进城的消息，听到没有？快去！是是。百姓们，快跑啊！豫章王大军攻进城了！快跑啊！豫章王来了！快跑！豫章王大军攻进城了！你们往那边走，你们往那边走。豫章王大军攻进城了，大家快走啊！豫章王大军攻进城了，大家快跑啊！快跑啊！跑啊！快跑啊！ 豫章王大军杀进城了！什么？马上就要打到府里来了！家主怎么办呢？ 快走吧，再不走来不及。恩师不要杀我，我对谢侯忠心耿耿，赴汤蹈火。听好了，豫章王大军已攻入城内，既如此，我的命就不能留。我给你拼了！夫人，夫人，夫人，夫人。 王妃，我来吧。多谢王妃。
喝点水吧，小心。王妃，我来，我来。王妃莫动，你是千金之躯，还是交给我们吧。没关系的，将士们昨夜为了救我身负重伤，我做一点事情不算什么。来，启禀王妃，城中已经大乱，火光四起。王妃，我们会成功吗？眼下只能奋力一试了。他要是率兵强攻，徽州是不是就破城了？宋将军和穆将军都在，哪那么容易破城？再说，大王正在赶来营救我们。要是大王还没赶来之前，他们就攻城了呢？大王一定会先到的。可是王妃，大王一定会来的。可是传出去的消息一直都没有回音，也许大王就没有收到，我们可能都会死。你。我不许你说死，我们谁都不会死。王妃，你就不是怕死，不是怕王妃会落入叛军之手？玉秀，别怕，我们谁都不能怕。你记得我曾经答应过你，我要带你去看皇城美景，我要带你去吃京城美味佳肴，我还要跟你一起分享我的好酒。我们谁都不会死，大王一定会来的。王妃，对不起。头儿，换岗的什么时候来啊？着什么急呀？会来的。不耽误你回家抱娇娘啊！你小子，头儿，他们来了，快问是穆莲。穆莲，他怎么回来？兄弟们，走，下去看看。走。玉婷。你们是要干什么？豫章王大军进城，尔等速速投降。你们这是在造反，统统给我拿下。简宁王起兵，豫章王妃被劫，
昨日江南发来奏报，我宁朔军已经在六镇与敌军交锋，一旦豫章王知道自己的王妃落入敌手，恐怕会动摇军心，所以豫章王妃不得不救。但是五位将军统领京城，防务要紧，无法前往，姿势体大，诸位可有善策啊？皇宫，在。本太子意欲派你领兵前去徽州平叛，你意下如何呀？忧国忧民乃本分之事，何况我与丞相是亲家，阿武被劫，我是心急如焚呐。太子殿下放心，丞相，老臣一定会救出阿武。好，王烈，感恩皇宫义举，小女安危就拜托皇宫了。宛如斗胆，我听说前几日太子殿下帮紫檀欲向皇帝借兵救阿武，可有此事？确有此事。太子殿下好糊涂啊。怎么了？你不是也想救阿武于徽州危难之中吗？怎么又说这话？眼下正是朝局纷乱之际，紫檀这次去徽州解围，如果一旦救了阿武，算起来也是大功一件。紫檀原本是奉命要看守皇陵的，此次他擅自回京，已经是违背皇命了。我是派桓公带兵去了徽州，根本就没他的份儿。那二皇子呢？子律啊，多久都见不到个人影，他根本就无心朝政，不足为虑。越是低调越不可小觑，只求太子不能一时大意误了大事，将来后悔都来不及。好。哎，我登基了之后，你可就是我大成第一位谢氏的皇后啊。到那时候我就把你父亲请回来，让他官复原职，你看可好？怎么这么大火呀？哎，怎么回事？怎么回事啊？这么大火，这么大事儿了？你看，将军，你看，到处都是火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城中四处宣扬，豫章王的前锋部队已经杀进城了，豫章王的大军已在城外。穆将军到！穆将军，住手！穆将军，你这是干什么？秦将军，诸位将士，我们本就是朝廷的士兵，吴谦勾结简宁王谋反乃是逆天而为，我们怎可助纣为虐？如今豫章王大军压境，已经攻陷了东西两个城门，活捉了吴谦，尔等如果继续执迷不悔，必被扣上叛逆的罪名。
我不要做叛军，我也不做叛军，我也不要做叛军，我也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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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做，不做叛军。事已至此，我等愿为豫章王效力。一切如王妃安排，回州城已在掌控之中。诸位辛苦了。将士，吴谦叛乱暂时平息，徽州城防已夺回，这一切全都仰仗你们，不惧生死，浴血奋战。将士们，你们真是忠勇威武。王妃威武，王妃威武，王妃威武。我有三件事还要嘱咐大家。一，稳定民心，防止城中骚动；二，储备粮草，等待豫章王来援；三，加强城防，随时准备抵御简宁王叛军进城。是。穆将军，王妃，请进。吴夫人对我有恩，王玄无以回报。我会安顿好慧心，请你安心上路。站住！
什么人？徽州城西永安坊赵氏。为何遮面？少斌兄弟，我家家主近日感染了风寒，怕让少斌兄弟也沾染上，所以才遮面而行。等一下，将军，将军有何事？面纱摘下，面纱摘下。这位老者，家中几口人？妻儿已逝，仅留老朽一人，和家丁相伴。妻儿何故离去？病疾。拿下！谢侯，别来无恙啊！事已至此，我谢氏满门，无望翻身。此生，快对我列祖列宗！哎！公就这么相信解宁王？不是我相信他，而是他相信你。他为何？哦，哪有父亲不相信自己儿子的？解宁王就是你的生身父亲。来人，来人！陛下，您醒了。刚才谁站在那儿？没有什么人来过呀。啊，想必是陛下又做梦了吧？朕头疼的厉害，紫檀呢？怎么好几天没看着他了？听说三皇子殿下去了徽州。谢渊为何在徽州？墨将还未来得及问询，他便当场自杀了。此前可有遗嘱？只说向列祖列宗谢罪，派人将谢渊遗体以侯爵之礼密送回京，厚葬于谢氏祖君。无论谢渊之前做过什么，我都希望一笔勾销，不留遗憾。是。王妃，宋将军，庞轨率揽音乐庄王氏安危，前来拜见王妃。拜见王妃。
王轩在此谢过诸位，你们都是大成的勇士。我等做了半辈子暗人，今日能随两位将军冲在阵前，对敌厮杀，痛快。如此威武的英雄，只做暗卫，不觉得惋惜吗？如果让你们归入于豫章王麾下，可愿意？属下受王室大恩，立誓效忠，至死不得易主。如若随我左右呢？任凭王妃调遣，在所不辞。向王母妃在所不辞，向王母妃在所不辞。想不到你的母亲和简宁王还有这段孽缘。这样也好，不管简宁王是不是我的亲生父亲，他口口声声说要帮我夺位，那我就只能坐享其成了。撤！玉玉大王，难道这豫章王真如传闻所言，神机妙算，猜到我们会分兵集结，就先我们一步攻下徽州城？难道小乞小儿真的这么快？大王，这号角自东西北三面传来，而南门是徽州的屯兵之所，向来不易得手。大王，不如我们速速攻取南门。兵者诡道也，故能而使之不能，用而使之不用。传我将令，将徽州城团团围住。是。撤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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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皇宫，交代的事情我都办妥了。好。皇宫，难道我们真要去徽州趟这趟浑水吗？我与简宁王早有约定，只要拿下徽州，便可直取京城。吴谦是王室门人，我只是利用他。他和王轩的死活根本就不在我眼中。那我们何苦舟车劳顿，非要卖这个人情给王令呢？王令派我去评判，正好中我之意。如果他要派王许去，那不就坏了咱们的大事了吗？启禀皇宫，前方木桥被冲塌。哦。是这个地方吗？是，下去吧。是。传令派人伐木修桥，什么时候把桥修好了，什么时候过河。哼，什么时候到徽州，天知道。明白。父亲。父亲，父亲，太子妃，节哀呀！太子妃，姑姑被皇后害死。谢氏族其门生，一直受王令打压。如今，父亲又被王轩给逼死，可恨子檀还执意要去徽州救王轩。他要救王轩的命，我偏不让。
立刻找苏静儿来。是。王妃，天都黑了，你快回屋休息吧。现在徽州城里的将士百姓都需要您，你可别把身子给熬垮了。吴夫人的女儿怎么样了？一直又哭又闹，都哭晕过两次了。一整日滴水不进，谁劝都没用，吴夫人一直守着她。我去看看吧。王妃，您还是别去了。慧心姑娘性子烈，害怕她会冲撞到您。吃一些吧。你这个样子真让人心疼啊。王妃，慧心，怎样也要吃点东西。吴夫人要是看到你这个样子，怎能安心上路？好歹吃一口吧。你是谁？我是豫章王妃。就是你。就是你伤害了我的娘，我要掐死你，我要替我的娘报仇。不吃不喝，哪来的力气？要报仇，先活下来再说。我是穆莲之妻。穆将军可好？多谢王妃挂念，她已赶往营中协助宋将军部署防务。王妃，妾身有几句话想对你说。请讲。穆莲一直胸怀报国之志，多年来不曾依附于姑父的裙带关系，这次姑父投靠叛军，穆莲也曾力劝，直至王妃入城，终令他悬崖勒马，幸未导致大错。恳请王妃为外子美言，不被姑父之事牵连，莫让穆莲报国无门。妾身在此叩谢王妃。快起来吧。原来穆将军还有如此名利实义之嫌弃。无牵之事，我早已答应他不受任何牵连，请你放心。多谢王妃。现如今简宁王在城外虎视眈眈，我在徽州人地两生，还望穆夫人多多提点，共同商议守城大事。妾身当全力以赴。一想到吴夫人和慧心，心里就不踏实。陪我出去走走吧。
几日在行馆，玉秀整日担心王妃的安全，一到夜里就心惊肉跳的。现在好了，搬到刺史府，这里戒备森严，不害怕了吧？好多了。一想到有宋将军在身边守卫，就放心了。他们已经突围，一定拦住他们。记住，不管发生什么，都要顶住，不能退。这次多亏了宋将军。如果没有攻击，咱们大王得此猛将，真是宁硕军的福气。将军，你看这儿。宋将军真有几分像大王。你到这里。咱们走吧，别打扰他们。是。王妃。王妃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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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请留步。王妃，宋将军，莫将正在部署守城的计划，看来我们要做好抵御简宁王随时攻城的准备了。太子妃，锦儿照着您的话去做了，可是三皇子殿下，他现在对我越来越冷淡，都不愿意见我了。在紫檀心中中了一个人的影子，若不把他连根拔起，寸土之地你又如何走得进去？三皇子殿下和郡主自幼情深意切，他是一辈子都忘不了郡主的。如果我说有办法呢？唯恐雷雨沾湿你灵花，时间追逐远去的戎马，若思念尚优雅，为何刻在天下？泪刻凄清难加。听风哭哑如千丈北家，梦中一念你笑颜如花，此去鲜衣怒马，归来迎你温雅，心难舍放。等沧海洗尽了铅华，与你花前月下，因为你此生才不生繁华。等云海风烟淡化，天涯尽处归家，我们在春秋冬夏，为你我相逢是那一刹那，用一生的步伐去挣扎，去牵挂，终为你相约于春秋冬。